1966年12月1日，国民党陆军一级上将，有着“小诸葛”之称的白崇禧在台北暴毙身亡。他的遗体周身发紫，床单和身上的睡衣被撕得破破烂烂的，死状十分凄惨。白崇禧平日里身体颇好，没有什么大的病症。如此怪异的暴毙，让许多人不禁怀疑他是死于暗杀。而与白崇禧并称广西双杰曾经的桂系首领李宗仁，听闻此事后并没有太大的反应，只是淡淡的回应道，他要搞南北朝，还要炸大陆，如今不论是怎么死的都是不值得同情的。李宗仁与白崇禧曾是生死之交，在几十年合作中一直患难与共，亲密无间，一度留下了李白实为一人的佳话。1949年白崇禧败走台湾，而李宗仁则是流寓美国，两人由此分道扬镳。面对昔日好友的离去，李宗仁为何做出这般带有罪有应得意味的评价呢？白崇禧又究竟是否死于暗杀？一代名将白崇禧突然暴毙，这引起了外界对其死因的猜测，大致可以分为两种，一说白崇禧是被人所暗杀身亡，二说则是他晚年沉迷于与女护士的风流之中，吃补药过度而亡。之所以推测他是被人暗杀，是因为在白崇禧生前就曾经两次与死神擦肩而过。自从白崇禧败退台湾后，他就失去了往日桂系首领的神气，被蒋介石随便挂了个总统府战略顾问委员会副主席的闲职冷藏了起来。而且他与蒋介石积怨已深，因此一言一行都受到了严密的监视。以成龙中之虎的白崇禧整日郁郁寡欢，为了排遣心中的苦闷，他便想要到花莲县受封半山打猎。不想这一行踪被身边人所泄露，一场针对白崇禧的刺杀行动悄然开启。白崇禧已年逾古稀，虽然身体没有什么大的疾病，但显然不可能徒步上山。刺杀他的人正是利用这一点，在轨道车上山的途中动了手脚，想要制造一场意外事故。毫不知情的白崇禧果然带着两名副官，兴致勃勃地坐上了上寿峰半山的轨道车，与他们同行还有一辆轨道车，上边坐着一名乡长和他的儿子及助理。轨道车从山坡背面滑出，看着山清水秀的宜人风景，白崇禧难得地露出轻松的笑容。那名乡长所乘的轨道车在前，白崇禧所乘的轨道车在后，快速地向一座小木桥滑去。他们不知道的是，有人已经提前去掉了木桥中央的螺丝钉，想要将这里当成白崇禧的葬身之地。当第一辆车滑到桥中央时，桥面突然塌陷，轨道车立即坠入了桥下的深谷之中。正在白崇禧所乘的轨道车即将一同坠入之时，他身旁的副官眼疾手快，拼尽全力将白崇禧推出车外，自己做了替死鬼。白崇禧被摔得头晕眼花，可还是立即挣扎着起身，朝着下方的深谷望去。两辆轨道车已经被撞击变形，先前欢声笑语的几人已经成为了血肉模糊的尸体。白崇禧不禁惊出了一背的冷汗，看着莫名断裂的桥面，他似乎明白了什么。经此一劫后，白崇禧谨慎了许多，每天都深居简出。白崇禧是军人出身，平静无波的生活对他而言无疑是一种酷刑，因此过了一段时间后，他便再次萌生了外出打猎的想法。他决定乘坐煤矿火车前往阿里山打猎，不幸的是这一消息再次被泄露了出去。由于前往阿里山的铁路是单行线，白崇禧在出发之前特意向火车站的人员告知，避免与其他车辆形成冲突。可让白崇禧没想到的是，火车才刚刚启动不久，对面就有一辆高速行驶的火车迎面冲来。白崇禧意识到这就是冲自己来的，毫不犹豫地跳车逃生，这才又一次幸免于难。两次看似意外的与死神擦肩而过，让白崇禧终于明白，确实是有人想要置他于死地。白崇禧也警醒了起来，就算平日孤独苦闷，也不再轻易外出。但是白崇禧府外的特务们却并没有因此而放松对他的监视。甚至每个登门拜访的客人都要被便衣特务所跟踪，以至于到后来竟没有人敢再拜会这位风云人物。1962年12月，白崇禧的夫人马佩章病逝，这让白崇禧深受打击。他与夫人十分恩爱，妻子病逝后，白崇禧每日都要带着子女到亡妻墓前诵经祈祷，风雨无阻。白崇禧的生活更加苦闷无聊，整日郁郁寡欢。或是排遣内心的孤独痛苦，亦或是日久生情，白崇禧慢慢与身边照顾他的张姓护士热恋了起来。张护士年轻有活力，可白崇禧已经是一个70多岁的老人了，因此难免会有些力不从心。为了让自己重振雄风，白崇禧常常让手下外出买补药，这也就有了吃补药过度而亡之说。在白崇禧暴毙之时，
他的床头还放有半杯尚未喝完的药酒，但张姓护士却不知所踪。对此有人怀疑白崇禧所遇刺杀以及突然暴毙皆是国民党特务一手造就的。这样的怀疑不无道理，因为白崇禧与蒋介石产生过很多次摩擦，后来更是为了搭档李宗仁当上副总统数次逼宫蒋介石，两人之间有着很深的矛盾。1921年7月，九桂系军阀陆荣廷在两广战事中落败，被迫下野。广西王一垮台，广西境内大大小小的军阀立马陷入了混战之中，李宗仁、白崇禧、黄绍竑三人逐渐脱颖而出，一同建立了新桂系。李宗仁、白崇禧二人的友情由此建立，新桂系加入国民革命军系列后，李、白两人便踏上了离桂北伐的革命道路。李宗仁、白崇禧率领桂军所向披靡，很快便在国民革命军中声名鹊起。1927年，蒋介石为铲除异己发动了反革命政变，政治声望急转直下。李宗仁、白崇禧二人抓住时机，与汪精卫联合发起了倒蒋运动，成功逼迫蒋介石下野。新桂系迎来了辉煌时期，但也由此与蒋介石结怨。蒋介石凭借着美国、江浙财团的支持，成功让新桂系陷入了孤立无援的境地，新桂系不得不俯首称臣，将政权重新还给蒋介石。1929年，蒋介石亲率大军讨伐桂系，发起了蒋桂新军阀大战。李宗仁、白崇禧被击败，只得退回广西，之后桂系在政治、军事斗争中屡屡失利。黄绍竑对此心灰意冷，被蒋介石所拉拢退出了桂系，桂系一下子跌倒了最低谷。然而李宗仁、白崇禧二人却并没有因此而闹掰，反而更加团结，同心协力经营着桂系。李宗仁主政，白崇禧掌军，两人优势互补，配合得十分默契。在20多年的合作时间里，两人几乎没有闹僵过，成为了蒋介石在党内的最大竞争对手。二人深厚的友情在战乱频仍、朝秦暮楚的年代显得尤为可贵，世人盛誉里白史为一人。1948年，国民党在战场上节节败退，解放战争的局势已然明朗。美国也放弃了对蒋介石的扶持，转而将目光放在了将广西治理得十分乐得的李宗仁身上。蒋介石在政治、军事上均陷入了困境，李宗仁也抓住这一时机，不顾蒋介石劝阻，开始竞选副总统的位置。手握重兵的白崇禧在背后为李宗仁摇旗呐喊，成功帮助李宗仁一举夺下了副总统的宝座。虽然没有直接夺取蒋介石总统的位置，但李宗仁的当选无疑撼动了蒋介石在党内的声望和地位，这让蒋介石愤愤道：“这个小诸葛白崇禧在背后给德林、李宗仁拉了不少票。”随着三大战役的爆发，蒋介石的统治地位更加受到威胁，白崇禧为了扶持李宗仁上任，不惜几次对蒋介石发电报实施逼宫，这让蒋介石脸面无存，又惊又怒。1949年1月21日，蒋介石无奈宣布下野，由李宗仁出任代总统。踌躇满志的李宗仁接过这块烫手山芋，一心想要做出一番大成绩来与中共逐鹿天下。然而很快李宗仁的愿望就破灭了，蒋介石虽然宣布下野，但仍将政治、军事大权牢牢掌握在手中。李宗仁发布的改革政策寸步难行，更别提调动国民党军队了。随着长江防线被解放军所攻破，李、白二人只得退回广西，想要以此做最后的挣扎。也就是在此时，李、白二人因为政治和军事的不同见解开始出现了裂痕。李、白分道扬镳，政治高度敏锐的李宗仁此时已经看清注定失败的结局，但他当时仍坚信头可断、血可流、志不可辱的志向。而在这一问题上，白崇禧就要盲目的多，向李宗仁提出划江而治的建议。李宗仁立刻严厉反驳道：“这是在搞分裂，我绝对不会去当这个千古罪人。”但显然白崇禧并没有听进去，抱着打得不剩一兵一卒的想法，想要与解放军决战到底。1949年6月，李宗仁派往北京参加和平谈判的刘培带着中共中央和平解决的建议而返。在听完刘培的话后，李宗仁心中已有动摇，期待地询问白崇禧如何。白崇禧沉吟许久，突然说道：“将来如果有必要去台湾怎么样？”这让李宗仁心中一沉，看来先前流传而出的蒋介石拉拢白崇禧之言不假。李宗仁得知白崇禧仍对蒋介石抱有幻想后，勃然大怒道：“王八蛋才去台湾！”两人因此不欢而散，白崇禧执意要与人民解放军继续作战。
然而有着小诸葛之称的白崇禧仅仅在青树坪一战短暂地获得了最后的高光，随后就被解放军打得大败，30万贵军被彻底歼灭。失去军队的白崇禧实际上已经丧失了政治资本，但他对此一无所知。在蒋介石许诺必有重用后，白崇禧只身逃往了海南岛，随后便落入了蒋介石的陷阱之中。身在美国的李宗仁得知白崇禧一意孤行前往台湾后，对家人叹息道：建生，白崇禧去台湾如同笼中之虎，早晚会被清算的。李宗仁一语成谶，蒋介石并没有摒弃前嫌，对白崇禧委以重任。相反的是，由于李宗仁在美国抗议蒋介石违宪的复制行为，蒋介石奈何不得李宗仁，便将火气全部撒在了白崇禧身上。为了报复白崇禧曾经逼宫的行为，蒋介石每在攻击李宗仁之时，总要将白崇禧拉出来为其助力。失去了军队依仗的白崇禧，为了生存也只能发声，指责昔日的挚友背叛党国。李宗仁当然知道这是白崇禧不得已之举，这些话也并非就能影响到两人的交情。真正导致两人友谊破裂的是在政治上的严重分歧。远离政坛和军事后，李宗仁幡然醒悟，沉痛反省他过去所犯下的错误。过去引以为傲的忠诚不过是意气用事，让军民承受了本不必要的牺牲和痛苦。1965年，心怀祖国的李宗仁突破国民党的重重阻挠，终于回到了祖国的怀抱中。周总理在与李宗仁的交谈中对白崇禧做出了评价：白崇禧对政治并无远见，我很为他的安全担心。事实也正如周总理所料，白崇禧并没有李宗仁这样的政治眼光，也并没有任何罪孽之感。与之相反的是，白崇禧在长期被蒋介石冷落中，竟偏执地形成了扭曲的战争观。直到晚年，白崇禧仍常常以岳飞自居，执着于所谓的复国大业。在写给同为桂系元老的黄旭初的信中，白崇禧更是露出了他好战分子的疯狂之态。他建议美国应该先破坏大陆军事设施，先将兰州、包头两处核子工厂和海空军基地炸毁，然后再把政治、经济中心摧毁，从而达到瓦解政权的战争目的。李宗仁、白崇禧友情破裂是必然的，两人不同的政治观念注定了他们的分道扬镳。因此在白崇禧暴毙后，李宗仁所做的评价就显得不足为奇了。